官方刚在 FB 发布的这张图预告明天的 GNN 哦，下礼拜要有全新的战力级任务了。不过很奇怪，居然又不是崭新欸。崭新时代上一期卡多久了？中间可能不断被合作打断，近期又有一张黑金，本来想说下礼拜应该要来崭新了，结果不是，这边反而是一个看起来像木龙族的战力级。龙族应该是对的啦，但是不是木属就不好说了。至于战力级的卡片，有些是真的很实用，那我自己个人是还蛮喜欢战力级的啦，因为你只要达标它就会送你一张计时，对于练卡来说比较不会那么累。大家也可以稍微猜测一下这一只龙族会有什么样的技能。总之今天就是把这个消息带给大家，大家对于这个战力还有什么想法都欢迎下方留言讨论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